都是幻象。幻象什么？你要走了吗？了对，说好了，三天就是三天。你给我未来命运，我给你三日欢喜。刘少，这是你的选择。十年过去。 命运已然改变，你后悔吗？后悔？我不后悔，我不会为自己的选择而后悔。柳少，醒醒醒醒，谁在说话？柳少，醒醒醒醒醒柳少。 不就是一声鸟叫吗？吓成、嗯、这样。不过这种颜色的羽毛、啊、还真是少见。刚刚我好像被拉到梦境里面了，一定是他，他唤醒了我。什么梦境？你刚才明明就只是摔了一跤呀。怎么回事啊？也就是说，你是进入到迷雾里了。 那我没事就说得通了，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在找过去，我没有被师父收留之前的记忆，所以我说这里的幻术啊，对我没用。是啊，没错，少记得一些事也不一定是坏事啊。哎，这羽毛真漂亮，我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羽毛。也是啊。 还要谢谢这只鸟，不然咱们柳少把我给忘了，我就亏大了。嗯，不错。而且那只鸟就像是太阳的颜色。还有啊，那只鸟有三只脚，你说是不是特别神奇？啊！太阳？怎么了？据说妖灵上身的本体就是三足金乌，而太阳，也是三足金乌所化。这么说来…… 鸟是。灵狐，快追、哎！他们从迷雾中消失已经一个时辰，看来又要无功而返了。重儿，当年你在迷雾中只待了一刻钟就被逐出，而他们却能在里面待这么久，本侯倒觉得他们说不定能够成功。 神是女子之神，她不喜欢男子近身。你去。这上神有志气，我喜欢。看我的，小吴，你看这里潮湿昏暗，一定吃不好睡不香。这样吧，你跟姐姐回去，姐姐家呀，那有良田万顷。 姐姐带你吃香的喝辣的，而且我还可以给你住一个纯金的鸟窝，如何呀？来不来？ 轻易就抓到了，我今天肯定是吉星高照。他们拿到了，走，跟我去接应他们。你们两个留下。 柳梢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么烫，你不知道松手吗？你指着我回头给你买药去啊！陆离，我发现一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啊？你对我越凶，说明你心里就越关心我。我告诉你啊，嗯、我卖艺不卖身，别想赖着我。 手上抓着不烫吗？不烫啊，怎么可能烫呢？我可以用真元相阻，我可以离开它的温度的。可这是药灵上神的灵火，怎么会轻易就被控制呢？你都能那么轻易的拿到金屋，我怎么可能就控制不了它呢？你现在赶紧出去吧，别说这么多了，免得再生出别的事儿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，赶紧的。你拿好了，拿好、哦。 怎么了？你怎么走这么慢？我，我这不是给大小姐断后吗？ 你过来，干嘛？把手给我看。手？啊、哦、手有什么好看的？哎呀！啊！你看你都伤成什么样了！大小姐，你能不能别再拖了？我都快变成烤猪蹄了！你能不能快点拖？ 小心！ 主上，陆离他怎么了？他被灵火灼伤心脉，他的情况恐怕有点麻烦。这灵火是怎么伤到他的？是我一定要抢他的灵火，以为能帮他减轻烫伤，可没想到我们俩手刚碰到一起，这灵火就突然爆裂了。都怪我，都是我的错。 把你的手给我看看。他的灵力好生奇异，竟与陆离之灵力彼此相克，怪不得有此意外。你二人虽成功取回灵火，但陆离的伤颇是棘手，若要为他疗伤，怕会耗去本侯八成真元。 如今妖火不断，若本侯失去八成战力的消息传出，只怕人界浩劫难逃。那陆离他怎么办呀？他既能取得灵火，或许也能采回地草。啊，无碍。若有地草，本侯想复原不难。这事怪我，我去帮主上找地草。他如此都是因为怕我会受伤。无论多难，我都会找到地草。 不令主上真元受损。你不问问，何处采摘，如何去采摘，有无危险呀？只要主上您能救陆离，我不怕危险。只是，能不能请主上别把这事告诉陆离？他伤势严重，我不能再让他为我担忧。 要快快好起来。之前都是你守护我，现在换我守护你。我就算拼上性命，也要为你拿回地草。捉妖试炼即将开始，这段时间，弟子可自由出入侯府。你可趁此时。 前往喜悦池探明路径，尽快找出地草。 我一个人来这里，但是主上已命师兄师姐们清理过区域，不会有危险的。对，喜悦池的门怎么开来着？到入口处，你念诵祭歌，自有路通往喜悦池。悬挂五字灯笼处便是安全区域，妖物不敢靠近。明。 皎皎，吉日良辰；泽水滔滔，日曜昭昭。四海安康。 希望柳梢能顺利取到地草，这不仅干系我武阳侯的性命，更干系着人杰的未来、啊 一定要带卢离来。嗯，哦，还是先找喜悦师。 这是武阳侯府的人，赶妖灯，还是别节外生枝，好好睡一觉。谁大半夜的不睡觉在吹笛子？ 他竟然不受我笛声影响，难道他是？明明是在这附近传出来的、啊。是，啊,啊，是你在吹笛子吧？我知道你是鱼妖，不过你放心，不如我带你回去养伤，等你伤好了，帮我一起去找地藏。 你呀、啊，就好好在我这里休息吧。台老，你是我妖族奇老，识文广博，可知这世间，谁能不受妙音笛牵制？君上。 妙音笛可乱人心神，惑人心智，不受其牵制者，除了早已消失的两位上神，只有与我族恩怨极深的那位泽水仙子了。呃，君上，你是想要？有位凡间女子，不惧妙音笛声，想来应该便是她了，泽水仙子的传承者。 我已变换出一道替身，在他身上。太老，这次希望能找到答案。喜悦石不会离喜悦池太远，你试着从祝祷之词去推断，并于月圆之夜再度前去，应该不难找到他。月圆之夜眼看就到了，也不知道王翦有没有帮我传话。 小丫头，陆离<里>，我找你半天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！你好些了吗？在担心我啊？有主上为我疗伤，这点伤根本不算什么。再等等，我就伤势痊愈。嗯。我可说好了，我们一起去猎妖试炼。嗯，一定等你和我一起去。嗯，好，你要记住。 此次前去喜悦池，不比往次。月圆之夜，妖物出没频繁，甚至敖狠都可能被惊动。一旦遭遇危险，本侯也未必能救你。有生，我说想什么呢？嗯，嗯，没没事啊。嗯、呃，我其实还有些话想和你说，但是见了你就不知道说什么了。 哦，特意找我说话，见了面呢又不知道怎么开口，这可超越我的职责范围了。这价钱可不太好定了。我说你这个人，来，给你，嗯，拿着。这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流云石。 可以记存你想说的话，当然，别人说的也可以。这么神奇吗？是啊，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等我那么久了。那就放在这儿，以后我留音给你。好啊。时间不早了，你该回去休息了。 送我这个，是不是也有很多话想跟我说？